敢看的。阿托现在是一点都不紧张了，阿托。怎么了？流量显示还没到呢，怎么在这里？现在从酒店出来了，带阿托坐这个嘟嘟车去那个机场，坐飞机，马上我们就要去泰国了。你在呢？已经到了机场了，从三江到机场2个人5万块。来，先在这个咖啡店坐一下，等一下那个陈阳现在已经下课了，然后请一下假就过来了。送爸妈了，没。现在陈阳也来了，沙贝蒂，你好，你好，好久不见了。今天都是来这么晚，是请假来的吗？对，是请假来的，请假2天，请假2天，然后礼拜六2天。22号那老师通知了，要期中考试。哦，期中考试了哦，走吧，那我们先进去领票吧，拿那个护照拿出来。这样啊，那辆车味道不好闻，晕车了。没事，进去吧。你是第一次坐飞机了吧？对了，也是第一次去泰国吧？第2次了，我以前去过吗？去过了1次。哦，是坐火车去的。哦，坐火车。对。哦，那个你哥哥是第一次去。对。阿托是第1次去。对呀，你表哥嘛，他是第1次去泰国，第2次坐飞机。我是第1次坐飛機。有小姐姐在那里等你，你會不會緊張？你問他。แล้วเราไปไทยฮันเนี่ยนะผู้สาวไทยเขาจะจุดมาพ่อเด่นบ้าง他说好挺好是吧？不緊張。你會緊張嗎？第1次坐飛機？也緊張的，但是那個害怕比較。我害怕，等一下帶你體驗一下啊。对，不用紧张。那个跟坐那个高铁差不多吧？不一样，那个也心跳很快的，就像那个跟人家谈恋爱一样，那种心跳很快的，起飞的时候。你问你那个表哥，你问他坐过？我感觉不到，因为从来没那个没谈恋过。你从来没谈恋爱过？哦，那行吧。等一下体验一下那个恋爱的感觉。好吧。现在已经领好票了，走，我们现在去过海关。现在已经进来了，然后坐在这里等一下，马上就要上飞机了。我现在也来到飞机场了，在这里排队取票，人还是挺多的。这些都是排队去泰国的，取到票了，现在去盖章去过海关先排队登机了，好多人啊！后面应该都是旅游团，登机了，上飞机。现在已经坐上飞机了，要坐飞机坐3个小时才到泰国才落地。这次出门呢，一个人呢感觉荒诞诞的，习惯了出门总有人在身边，不是小孩就是老公，这次一个人。现在终于登机了，阿托又拿着手机在拍了，阿托。对，把那个安全带系好。要起飞了，你看一下是什么感觉？是这样吗？是的，这是空调啊，出冷风，是不是？空调。都冒烟了吗？阿托现在是一点都不紧张了，阿托。不演了。不演。你紧张吗？好紧张。不用紧张。他就是刚开始的时候有点不适应。起飞的时候，然后飞起来了就好了。现在灯也关了，马上要起飞了。看得出来你还是挺紧张的。什么感觉呀？
啊？不敢看的。是不是那个心一动的感觉？好好坐稳吧。好。现在就没事了，已经飞起来了。那阿托一点事都没有。阿托，你跟他说一下，问他第二次坐飞机有什么感觉吗？啊，问他啊。ในขณะนี้พวกเขามีความยินดีบริการทานด้วยอาหารว่างและเครื่องดื่มพวกเขาหวังว่าบรรยากาศคงจะครับห้องที่有没有在在外地的耳朵有点那个嗡嗡的声音。起飞的时候我看见你吓了一跳啊。落地了，落地了！哇，好漂亮！终于签证出来了，在这里等他们。我老公他们也应该出来这里。这是老挝航空公司上面的面包、汉堡，也行，还可以吧？你吃一下。我们先在飞机上就说先吃一点，垫点肚子，吃点面包什么的。等一下下飞机了再去好好的吃一顿，带你们去玩一下，体验一下。也好吃。吃嘛，喜欢吃就吃。阿多也吃。没有啊，演掉。到了，马上要降落了，到泰国了。吓死我了！现在已经盖完章出来了，行李也拿好了，走吧，出去吧。他们在门口等我们。走吧。我在这里等你们好久。啊，久等了。走吧。啊。来，萨瓦迪卡，萨瓦迪卡！啊，欢迎来到泰国。你们好。不要不要。这边车在那边。先出去，这里现在还管得挺严的。他现在吗？我以为只有阿托打扮帅，你怎么也打扮这么帅呀？拿得出来。不是阿托来见小姐姐，你也来见小姐姐啊？哦，还没等咯，我那边问啊。好几天没看见你了吗？哦，这样子这样子，怎么样？高兴吗？高兴的说不说话的。阿托晕机，他晕机。他不是习惯了吗？没有。啊，不กินยา呢？他是喝啤酒了吧？萨瓦迪卡，萨瓦迪卡，来到泰国，萨瓦迪卡，欢迎正式来泰国，萨瓦迪卡，萨瓦迪卡，谢谢啊。给你，来，萨瓦迪卡，欢迎欢迎，你们是从老挝飞过来吗？我从中国来。我们中国来。哦，萨瓦迪卡，欢迎，萨瓦迪卡，欢迎来泰国，萨瓦迪卡，萨瓦迪卡。哦，还挺好。第二次来啊，第二次来泰国了，是吧？好，希望泰国以后成为你的家，经常来泰国。可以的，第二故乡没问题。第二次。欢迎来到泰国，萨瓦迪卡。萨瓦迪卡。怎么了？榴莲姐姐还没到呢，怎么在这里？哇，这么漂亮的房间，是不是姨父花了很多钱的啊？来了肯定得安排好，做好一点，玩好。挺好。让你们好好住，来了就好好玩。对。我从来就没有住这么好的房。没住过，现在住了嘛？对，现在住是一样的。要闻这个。哎呀，洗澡的时候要爽的。对，你们在这里，我跟你姨父去一个房间，我不跟你住。那我们就先上去了，等一下那个打电话给你。再直接下去吃饭。放好东西，然后就去吃饭。好的。你们好好住着。我们去吃好东西，带你们去好好玩一下。房间好大的，这个床也好大。阿托跟你不要一天的。哦，在这里还可以看到风景的。对。哦，
你平时都是一天的读书，不出去哪里玩，现在出来了，好好的放松一下。那你开车。这我高兴，闭不上嘴了你。我告诉你啊，你去中国比这个更好。嗯，对。你几月份要去啊？差不多是9月份的。嗯。9月份8号。中国真的很好哦。嗯，现在先看看泰国。哦，我们这个更高。对，风景更好，站得更高，看得更远。嗯。怎么了？没有啊。抱一下。等一下抱吧。找到一个小河边的位置。来，我给你拍。他拍什么呢？我给你拍。他要拍照，来2个。喂。这地方挺好，环境还不错。OK， 不挪啊。帅，他说。我以为只有阿托打扮帅帅的来见小姐姐，你还比他还有精神啊！哦，拿出来了。对呀。这里。好ไม่ได้ละค่ะเป็นห่วงนอน谢谢你们的款待哈，欢迎欢迎啊！去吧，欢迎欢迎欢迎。辛苦了嘞。好吗？手脚毛了。我跟那个。不像冲的，像那个两半的啊，他们就是不冲的吗？就拌一下是吧？嗯，自己来嘛，自己来，谢谢谢谢，太客气了。我自己来也可以。谢谢哈。鱿鱼，对，这个菜真的挺正宗的，这家餐厅不错。这个挺好吃的。好吃吧？好吃。这个确实可以，这家的味道真的挺正宗。以我们中国人的口味的话，吃的也还习惯。啊。这是啥？当然我们去的这几个餐厅呢，就是基本上就泰国人来的。啊。中国人找不到。吃好了，喝好了。开心吗？好好休息，明天再带你们好好玩。明天就去哪里？你想去哪里？那到明天再说，带你去好玩的地方。阿多好好休息，榴莲姐姐又来了。你给他翻译哦。你当翻译给他们聊。好好休息吧，今天也累了。